Hello， 大家好，我是怡元。在刚刚官方又发布了另外一个新的工兵统帅技能介绍。那上一只统帅因为他是驻防统帅，所以大概率是在 MGE， 然后今天所介绍的统帅他是在转盘里面的。那么今天所介绍的这个新的统帅技能呢，跟上一次是一样有真实伤害的，但是它是拥有2个技能。我们先看一下这个新的工兵的天赋，它是属于工兵通用技能，也就是说目前工兵依然还是在技能伤害体系里面的。但是这一次新的工兵，它的技能描述有一点不太一样。首先可以确认新的统帅是没有 AOE 的，它是单体统帅，但是它后面有一个技能是有个圆形范围的治疗效果，这个我们等一下再讲。怒气需求需要1000点，如果它作为主将的话，它会造成对方一次直接伤害。可是你们要看下一句，如果他担任副将的时候，则强效治疗恢复大量轻伤单位。这里有一个回血的，然后并且对目标造成一次相当于部分治疗量真实伤害。就是说他另外一个担任副将的效果呢，其实跟我们上一次介绍的新工兵统帅是一样的，就是看他的治疗量有多少，然后他的真实伤害乘以治疗量就是打出来的伤害，并且使目标在接下来的一定时间内行军速度降低，大概率是3秒左右啦。那这个我们就可以讨论一下了。一般来讲，我们看其他的统帅呢，可能担任副将他的伤害就会减半。为什么这一次官方要特别这样子设计？就是因为这一次是新的体系。假设官方不这样子设计的话，就变成说上一个驻防统帅他没有东西可以搭配。毕竟这个统帅是属于野战的，他是工兵通用技能，如果作为主将的话，他的天赋是没有用处。相反的，上一次所介绍的工兵统帅天赋是工兵驻防防御，会更加适合作为主将。但是相反的，这位统帅就必须要作为主将，可是他作为主将的话就没有办法触发到其他统帅的一些 buff。就比方说诸葛亮的，因为这个新的统帅他是单体，他一定要搭配有一个 AOE， 要不然他就只能选择搭配里程碑，或者是取代布迪卡的位置搭配亚速818。因为在之前工兵的体系中呢，都是技能伤害统帅，除非有一些玩家可能是有去做拱形阵，或者是已经做好圆形阵的军器，否则大多数玩家还是用斜形阵的。但是真实伤害又没有办法吃到斜形阵的技能加成，就变成在目前工兵的体系中，他只能作为主将而已。不过之后还是要看他的系数有多少，我们现在只是看到他有真实伤害跟直接伤害而已，并且他这个主动技能是有 debuff 的。他们这样子设计也算是打一个安全牌啊，避免有一些玩家又投诉说，我的斜形阵已经没有用了。我是认为说，如果官方之后要推出一些新的阵型，要玩家去练一些新的阵型的话，可以用这个方式来推广，玩家会比较容易接受。第二个技能，生命值提升，行军速度提升。那只要有行军速度提升，基本上已经算是稳了。你们可以搭配诸葛亮或者是李成桂，因为这些有圆形 AOE 的统帅呢，大部分都是没有跑速加成的。但是它这里的生命值提升呢，我觉得至少要提升30%，然后行军速度至少要提升10%以上吧，否则我觉得它这个技能有点弱。而且如果它提升的太低的话，是没有办法替换掉布迪卡的，因为布迪卡的行军速度有10%，然后防御力有提升30%。不过布迪卡的防御力提升呢是不固定的，是有概率性的，所以这个看起来是会比布迪卡好一点啦，毕竟是永久提升，生命值提升。第3个技能，受到普通攻击伤害降低，释放主动技能之后，强效治疗恢复圆形范围内最多3支友方部队与己方部队，包括自身部队中大量轻伤单位有冷却时间。这个就是我前面所讲的有圆形范围，但是不是伤害，这个是回血。不过只有3个目标，基本上如果你们带5队或者是7队的话，都已经用光了，没有办法再帮助自己的队友。但假设这位统帅是用于集结或者是驻防的话，其实你队友是有机会可以拿到的，只要你的部队是没有去围旗帜的话。并且这里还说了普攻伤害降低，假设说这个统帅真的是搭配另外一个工兵统帅去做驻防，如果对方他们所开的集结都是一些重击伤害的统帅，他这个普攻伤害降低就可以用到了。但其实他这个第3技能要配合他的觉醒技能一起看，所以我们先跳过第4技能看觉醒技能。造成治疗效果时，使受到治疗的部队在接下来一定时间内防御力提升，造成普攻伤害提升。所以它这个技能是有连贯性的。假设你们是用于野战的话，就是要触发第3技能，再触发觉醒技能。除了所使用的这支队伍之外，还有另外2个队伍都会吃到 buff。假设那么刚好提升到 buff 的部队就是一些重击伤害统帅的话，就会提升普攻伤害。但是现在我们又要回去看主动技能了，因为它主动技能是作为副将的时候是拥有强大的治疗效果的。
所以基本上是稳定了这个觉醒技能，就是在主动技能释放了之后就会触发，并且你们不要忘了，它是作为副将，主将的话也就是我们上次所介绍的那个新工兵诸防统帅，它也是有治疗效果。但今天所介绍的工兵统帅呢，没有强制说一定要他自己本身治疗才可以触发，等于说这一次新的2个工兵统帅搭配在一起驻防，这个觉醒技能应该会触发3次，还有包括第3技能，因为第3技能它是有冷却时间的，基本上只要主将触发了之后，副将应该都是不能触发了。那么它这个第3技能会不会提升到主动技能的治疗效果提升，而影响到真实伤害？那这边可以看到它第3技能呢是没有写多长时间，并且它这里写是释放主动技能之后，我目前认为第3技能的治疗效果是没有办法加在真实伤害上面的。不过实际上能不能增加上去呢，还是要等之后测试才知道，又或者是要去问客服。第4技能受到的所有伤害降低，这个也比较符合现在的情况啊，因为又有重击伤害、真实伤害、技能伤害，在野外时自身部队兵力降至一定程度时，强效治疗恢复大量轻伤单位，并使自身部队在接下来一定时间内攻击力降低。哦，又来了好像多数工兵统帅都是有削弱自己的效果，但是他这个攻击力降低呢，其实不影响到真实伤害，而且他这个一定是要野外时才会有这个效果，也比较符合如果这位统帅做于驻防的话，就不会受到这个东西影响。虽然攻击力降低了，但是受到的所有伤害也是会降低。不过下面有特别注明到离开自己的城市之后，该效果每小时最多触发1次。那他这个技能触发条件呢，就是自身部队兵力下降到一定程度时，基本上已经算是黄血或者是红血的时候吧。所以在你出门之后只会触发1次，这个也算是比较合理。但是他这个第4技能又治疗了，又触发了觉醒技能，防御力又再次提升。不过也是要看他这里所说的一定时间之内到底是有多久。还有就是他们所写的技能呢，全部都没有伤害系数，我们也不知道降低多少。还有就是你们可以看到官方就是担心你们可能找不到其他的工兵统帅可以搭配，又没有其他的治疗效果，就设计成这位统帅自给自足，自己治疗，然后自己触发觉醒技能，不需要搭配拥有治疗效果的工兵统帅来触发他的觉醒技能。但是像这位统帅又有生命值提升、行军速度提升，再加上他自己本身有治疗，基本上算是一个奶妈。这样你们就可以搭配一些输出比较高的统帅，并且有 AOE 的，并且这位统帅呢，其实他不限于在野战而已，他又可以驻防，又可以集结。不过你们在看完他的技能之后，应该也知道他的缺点了，就是大多数都是在奶妈，都是在辅助，都是在帮忙，根本都没有多少输出。但如果是这2位新的工兵统帅搭配在一起的话，又有输出，又有奶，又有反击伤害，感觉这一次工兵统帅呢是可以玩的，但是效果好不好我就不知道。而且也是比较符合上一个工兵统帅的技能介绍，就是要纯工兵的时候驻防，而且2个搭配在一起也是刚好可以使用原型阵。我已经看到有不少的玩家都说，这样子我的萨拉丁应该可以冲出江湖了。再加上是工兵驻防，大家应该都不太放心吧。所以最后还是只能等其他的王国测试了之后，我们才知道效果到底好不好。那以上就是本期内容，至于各位你们对于新的工兵有什么看法呢？又或者是有哪些地方我说错说漏的话，可以在评论区帮我补充。我们下个影片再见。